主料糯米粉200克，辅料熟豆面、红豆馅、花生碎，温水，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准备好食材，温水慢慢倒入糯米中，搅拌成不软不硬的面团。准备一个盘子，盘子上边抹上一层油，将糯米团均匀的铺在抹好油的盘子中，加上保鲜膜，放入蒸锅蒸20分钟。蒸好的糯米团放到不烫手，将面板均匀的铺上一层熟豆面，将放微凉的糯米团放到铺好豆面的面板上，擀成薄厚均匀的大长方片，铺上一层花生碎，铺上一层红豆馅，由下至上的卷成卷，要紧一点，不平的地方用手捋平，按你喜欢的大小切块，容器里加入一层熟豆面，然后装盘就可以享用了。来一斤锦儿，色香味俱全啊，好吃超赞。烹饪技巧一：盘子一定要涂一层油，以免沾得满盘子都是下不来。二：蒸的时候一定要加盖保鲜膜，以免水蒸气落入面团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